大家好，我给大家吹个箫。盘点突如其来的爆笑瞬间。不是所有的牛奶都叫特仑苏，也不是所有的人我都叫他猪。猪头，我想你了。嗯，你好骚啊。人才，你看我 ，music， 好香肠，眼神似水。我再也不相信你的闺蜜了。人挺好的呀。来，你给我打电话来，现在打，快。喂，哥。喂，那个小美啊，你俩逛完了吗？我俩马上了，先把这些当年就好了。啊，行，那你把电话给他吧，我跟他说了。他刚去卫生间，我一会儿让他给你回啊。啊，那不用，那个我等着他吧。你俩去哪逛了呀？我俩，哎，小小，快，你男朋友电话。猎杀时刻。喂，老公。人间的青草地。我一会儿就回去了，我那个先挂了。你等会儿，不是你之前不叫我老公呢？啊，那叫宝贝。面对疾风吧！要绝活整的行，就他妈嘴太臭。